各位老师们好，今天想要跟老师们推荐翰林电子书内好用的备课小工具哦。如果老师们想要像这样直接在电子书的页面当中插入老师自己的档案，或者是网络上收集到的好的影片，该怎么做呢？在我们电子书的左下方有编辑与教学切换模式，点下去之后，上方所爱的第二个按钮连结，老师可以将它放在任何电子书想放的页面上面。在这边可以插入档案，老师们可以选择任何自己电脑本机上面的档案，或者是也可以插入网页，然后也可以编辑它的档案的标题。老师们不用担心这样子太长了会遮住课文页面怎么办呢？在这边可以收起来，这样子的话呢，不仅不会挡到页面，而且也可以减少老师在上课时切换电子书跟老师其他的学习单 PPT 的时间，上课可以更顺畅哦。